最近的天气黏咪寒、黏咪热，这个季节的交替都要注意过敏、打仗的问题。这个30外岁男性，逐工骑奥多麦上下班，讲只要甲安全帽啊摕落来，这个耳孔的两边就震痒，尤其是洗身躯的时阵，更加是痒甲袂动力，安尼太热，绕到这个耳孔筋甲边仔皮肤，拢来发红，甚至是闭开发炎。 骑机车风真透，安全帽一脱落来，这出来一直绕，耳仔拢绕甲红起来。天气黏咪寒，黏咪热，气湿过敏，绕甲耳仔烂去。耳朵因为吹风之后呢，感觉非常瘙痒，所以他就是用手去抠耳朵，那抓，造成整个耳朵道里面的这个内耳道的地方都产生这个破皮、瘙痒，甚至有糜烂的现象。 医师讲，打仗是因为温差大造成的皮肤敏感，这皮脂膜分泌无稳定，油水无平衡，气温低，水分蒸发去，才会造成打仗。患者经常发作的部位包括目睭皮、耳仔、骹手或者骹只。最近季节变化，患者加两成。它主要特色就是手及脚会产生一颗颗的水泡，因为在脚的这个汗疱疹来讲，很多民众会误以为是香港脚，其实这不是香港脚。 所以说，它是一个湿疹的反应。医师提醒，这湿疹一定要看医生。这换过皮肤打仗，唔通清洁开头，用手去照，抹一下油，该收咧，才袂遐干。而且这洗的水，千万唔通上烧。